Hello，大家好，感谢大家再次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君的创业项目，它主要是跟这个大自然民宿相关的，有船屋啦，还有这个星空屋啦，另外还有一些树屋。那我们今天来聊聊它是怎么去走到这个行业，而且呢，我们在纽约的高尔夫球场，包括码头在上线他们的产品。那我们一起来听听它的故事。君你好，你能介绍一下你自己的 background， 为什么转型做星空屋的创业项目呢？ OK， 丽丽，大家好。我退休之前在中石化工作，我也曾经学过美术好多年，对美的东西都很有追求。后来在美国一直在做外贸这一块，就是做一些小贸易。后来我看国内这个产品以后，就是觉得像疯了一样的，我很爱它，就是特别漂亮吧。那么后来考察了大概有将近10个月的时间，最后决定了就是拿到北美的独家代理权。用了以后呢，效果还都不错，也满足之后大家好多这种需求吧，放松。那你以后是全身心做这个行业了，看来是。对，我现在已经放弃了所有的那些小贸易，就专注的就在做这个。没错。那你们现在已经拓展到哪些区域了？整个北美的话，我们在加拿大，在美国就不用讲了，像圣地亚哥我们做了很多，就是目前纽约现在我们在跟一个比较大的企业，它的产业可能是有1400多个 acre 的土地，7个山头。那么呢，它那个地方也离纽约市中心也比较近。那么他那个地方本身是一个成熟的营地，他这个老板呢，之前是用了别人家的这个星空房，后来看到我的，他说那完全不一样，因为我们做的真的是特别特别棒的，包括南非我们野战部队10几个。OK， 说您刚才也讲了，您这个星空屋在整个全美国都有拓展，但是呢，每个好像这就是用途不一样。你比如说纽约是度假的，对吧？然后南非那边的话，象征野战部队的话，在户外的比较封闭性更好的一个帐篷的一个角色，对吗？对，你说的太对了，我觉得你这个了解的很透彻。它这个主要是在沙漠里边呢，第一个它的重量比野战部队原来用的这些帐篷是要好得多得多。你知道我们是抗10级以上的台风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它是耐高温的，就会产生一些有毒气体。它的材质的这个质量的级别已经达到了婴儿奶瓶的级别，所以是完全是无毒无害的。另外一个问题，因为南非那么远，那你们是怎么运输过去的呢？我们是通过中间商运输这一块，我们是会为客户来解决货运这个问题，还有他们是自己联系的货运公司，他们是加拿大的朋友，那么加拿大的朋友对接的我们这个产业，不是我们直接找的客人，其实也是跟北美这些运输基本上是一样，就是稍微再远一点。OK， 了解。安装呢是不是非常简单了，还是有说明他们自己就可以 set up 了？对，我们有简单的安装的视频，非常详细的一个安装的配件，所有配件的如何去安装说明书，跟所有我们在亚马逊装一个产品的这种说明是一样的。要为我们出厂上传之前，我们有个预装修，就是做到万无一失。当我们安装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孔和眼都是严丝合缝的。我们要的都是中国的那种传统的毛榫结构，所以它非常坚固，而且简单易安装。一个普通的一个小工，他就会明白该怎么安装，非常简单。对，我们组装一个直径4米多的一个球形的，那么里边包厕所的，熟练的工人就需要2个小时。这种的售后的话，那你们是怎么做的？我们是包最少是3年的一个售后服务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的主体和配件，任何配件或主体，就是整个的这么你买我一个完整的星空屋过去，如果在3年之内出现任何的不是人为的情况下的损坏，我们全赔。那赔的话，你们再邮寄这个新的过去，或者是邮寄一些新的这个零件过去，对吧？没错，全免的。对。那挺好的。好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们因为也在做大自然民宿嘛，对吧？R&B
然后还有刚才你讲的野战部队也需要，就是还能用在哪些方面呢？就比如说我们自己家，打个比方，后院比较大了，那是不是也是可以就是买一个这个就是餐厅，这个在星空屋里面的话，看起来还是比较浪漫的。普通的住家买你们这种产品的话，它的数量是怎么样？他们是怎么用的？房前屋后如果有足够的空间的话，完全可以一个供大家就是朋友来啊，或者一个小的 party 啊，或什么营地啊，就是民宿这一块就不用讲了，对吧？OK，了解。人民币的跟野战部队的以及后院自己家用的材质了、样子还有价格都不太一样。我们有27个品种，全球最大的10米的直径10米，就是圆形的，我们是2层的，也是我们公司在制作的，今年2月份推出来的，全球最大的。有的人他在这里边他是需要一个高瞻远瞩的一个，我要看全景，所以我们是做的2层楼，应该来讲用中国的平方米吧，就是120平米的一个居住面积。你这个整的已经做出来了吗？已经做出来了。哦，这个特别漂亮，这个多少钱呢？这个我们目前现在价位定在也就是在5万块钱左右。OK，了解。那它里面这个所有的设施了，然后卫生间了，这些都有，对吧？我们这个卫生间的加是需要另外加钱，但是没多少钱，大概在2000多美金吧，一个隔板。里边的底下地板呢，我们是那种速干胶的地板，为了避免就是这里边会有湿气嘛，我们用的是纳米速干胶。当你去淋浴的时候，那个水就是速干了，这样的话我们加也就2000多美金左右。主要这个产品是包含了一个灯，然后呢，里边的窗帘，我们这个窗帘是360度环绕的，是纳米窗轨 ，PC 材质的纳米窗轨，拉起来是静音的。我看还有那个双层鸟笼，这个因为像星空屋那种玻璃的，好像看的比较多一些。你们这个是好像是吊在树上的，是吧？对，它这个不是吊在树上的，中间有一种钢轨，比方说它报废的在景区里边，这个原来是空中索道，它已经不用的，那么它可以呢这么一个造型比较美一点，是这样的，对，它不是悬空的。OK，了解。哦，这样子，运输的像我们安装这个家具一样去安装，对吗？对的，它都是模块式的，我们不是整体吊装的，整体吊装的费用太贵了。那做成模块式，第一个就是易于安装，第二个就是安全，它不会破损。这个呢，曾经从山上掉下来，从圣地亚哥的山上滚下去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所以呢是整体的一个滚下去了。那么基座还没有安好的时候，他们放悬空了。OK，船屋那个价格是怎么样？时间长了会有湿气啦，会有损害啦，这些的话你能给大家讲讲吗？像这种因为是木质的嘛，它这个都是经过防水处理和防湿、防潮、防虫的处理了。那它时间周期多长呀基本上在30年以上，我们的这个寿命。？OK，那这个价格是怎么样？这个价格比我们的星空屋价格呢更好一点，因为我们星空屋的那个材质呢是进口材质，德国拜耳的材料，也就是说你用作防弹玻璃呀，就警察盾牌的那个最基础的这个材料。那这种材料呢就是木质的，那么我们会经过一个特殊处理，当然是这样的，木和铝钢来结合的。对，所以这个相应来讲价位也会比那个要稍微低一点，因为不同的 size 不同的这个 style 的话，我们有不同的价格。那这个的话就是也得差不多2-3万。对，就可以搞定了，是。哦，而且能30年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因为我们不是刚好在纽约，我不知道你看过我们那个就是码头项目吗？那个我们是要做船屋的，customize，比如说我们想去做一个我们自己想要的样子，稍微有一些小变化。因为现在咱们这个厂家的规模还算是可以，所以呢，开模定制啊或什么，我们都可以定制的，包括产品的规格，基本上就是在10米之内，我们就可以给你开模。然后呢，最大的长度10米之内我们可以开模，这个你知道开模还是比较贵的，长度我们可以更改，它的尺寸我们可以改。但是外观的小样子的什么的也是可以稍微有一些小变化，对吧？稍微有一点变化是没问题的。因为是这样，就是说一般那个像做这个民宿了、度假屋类似的，大家都是希望和别人不太一样，对吧？设计感呢，所以呢，这也是为什么，我说其实你们完全可以把一些定制服务也加上，其实你的材质都是一样的嘛，对吧？你的只是外观有一些小变化，
还是不错的，对吧？再加上几个场地，再加上好的产品，就可能咱们就可以变成一个网红打卡地了。好，那个穹顶屋讲讲这个它的材料吗？材质是怎么做的？价格各个方面。OK，我们是用的 PVC 和镀锌钢管，表面都是热镀锌处理过的。那么颜色呢，你可以用黑色的，或者用金色的、银色的，全部都可以。而且外观就是这个穹顶，这个我们可以改成透明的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幕布。那它价格相比刚才的那几个呢？星空屋了，相比其他的那个，比这个要便宜。哦，这个便宜。但是这个对看起来好，我觉得我喜欢这个，因为但是它这个我们是不是要砌个这样的台子，还是这个台子本身就是你们带过来的？这个台子我们不带的，就是我们只是包，就底下这个 decker 都是需要我们自己去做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防水幕做一个 decker 就可以了。哦，做完代课以后再把这个房子放上去。但是呢，如果没有这种代课，它能不能直接放在草地上？没问题的。OK，了解。那咱们就接下来看这个帐篷，你们有什么优势？ OK，这个帐篷呢，我们专治这个厂家本身就做了10年以上的帐篷的产业的设计及销售了，就是它产业就是从10年前就开始了，所以它是元老级厂家。那么我的理念就是要做质量最好的，然后呢样子是最美的，我们可以有各种不同的设置嘛，根据客户不同的居住体验在升级优化，所以现在做到很完美，你住进去不会有很压抑或什么的这种感觉。这种帐篷优于别人的地方就是说我们一直在更新换代，我们甚至2到3个月我们就会有新的产品一直在推出。涂层呢材质我们也一直在更新，现在有胶布啊，那这是原来的那种，现在呢就是纳米的一种材质了，对，它的寿命就会比较长。就是你们只是提供这个，但是里面呢这个家具什么都要自己再去买是吗？没错，大概浴缸我们是没有，大概也就是在$2000多左右，就是里边的东西全部可以搞定。你们也是可以提供这种服务的，对吧？可以。然后还有那个楼梯，因为那个鸟笼，你看那个楼梯做的也非常漂亮，就是这种设计。那你们这个事实上也是有的，对吧？对，这是包的，里边的内部这些全部板材全部都是我们的，只是家私我们不包含。灯呢？灯你们包含吗？灯有的包含，那大多数是不包。顶灯应该包吧？顶灯我们是包的。还有另外一点就是这个产品，不管是在热的地方、潮的地方及干的地方，还有冬天非常寒冷严寒的地方，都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对的，设计师都考虑到这些所有的因素了。你看我们沙漠上那么炎热的地方，我们可以，比方说我们星空房 PC 材质的，它的熔点是200度以上摄氏度，就是它燃烧它也没有味道。对，它不会燃烧，不会烧起来，只是说会溶解。零下呢可以扛零下60度，所以不会冻裂，这些我们都考虑到了。是有一些木质材质，因为这是玻璃的嘛，它时间长了，风吹日晒的话，它可能会慢慢变旧。那这种你们会定期维护了，还是怎么样？这样的话，我也想了解一下。在我们的认知里，在美国，它所有的泳池外面有的是有decker的，对吧？那么我们到5年，我们刷一下油漆，那这个也是一样，防虫的我们已经处理过了，或者你可以给它底下放点防虫的，然后再给它就涂一下防潮的防水漆就可以了，定期的给它维护一下。我觉得很好，不错。你看这个里面的话，就是照片上显示的是不是就是你们真正的？就比如说卫生间的这个浴盆、坐便器，然后包括镜子、玻璃，然后这种都是你们包到里面的吗？包括淋浴这块儿。这些东西我们是不包的，帮你去买，你可以选配，因为就是说你愿意的话，我们写的很清楚，我们可以选配洗手间的隔断，你要吗？就是保温的棉花啊，保温棉这一块，装饰布啊，窗帘、卫浴、家具、家电，我们全部都可以帮你来定制。那么在中国定制，你要什么 style， 我们会发给你很多不同的品种，你来选。我们在这一块是专门为客人免费服务，是不赚钱。更多的新产品我刚才听到你也是在说一直在迭代，对吧？对，迭代更新。
对，没错，是根据他们有大数据分析，包括我们的星空屋在瑞士在哪里？这个厂家在中国是第一个推出星空房概念的，在2019年就拿到所有的专利。星空屋三个字呢是这个厂家推出去的，拿到专利权的三个字。后来当然很多小厂家在生产，他的设计师呢是遍布德国啊、瑞士啊，他都有，来根据客户的需求来一直在迭代更新换代，对，优化。也呢，有一些产品有没有回收这种？回收这一块因为现在跨国行业它可能还没有达到这个，对不起。哎，我看上面的这个都非常漂亮，我觉得今天我也是开眼了。你看这个是中式的，对吧？对，这个我也喜欢。这个的话，它的成本怎么样？这个就很低了。这个如果代客不算上去哈，这个最简单的里边什么都不包含，就这么一个帐篷的话，几千美金就可以达到了。但是它搞的这个就是那个挺有意境的，非常漂亮。对，这是对这个我也喜欢。这个是一个什么？是那个也是帐篷吗？对，也是帐篷，预制板房，我们叫预制板房。我现在发到我们群里，你可以看一下。这个呢，这个就非常简单了。但是现在目前，这个我们价格还没推出来。这个也很漂亮。当然了，有点类似就像房屋一样了，对吧？就像咱们现在在美国真正的建的房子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隔热啊，问题是它隔热气也不透风的，所以这个产品呢，就是推出来以后，它是根据一些概念嘛，就是推出来就像真正的房屋一样，但是它轻，但是呢不太适合特别飓风的地方。地震的话，应该对这个没什么太大影响，对吧？那地震的话，它是最好的一个遮盖的一个，因为它轻啊。那接下来你们规划呢，就是你自己个人的规划，包括你这个跟着公司一块成长的一个规划，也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吗？ OK， 到明年的4月份，我们决定了在美国开展一个这个1400多acre的这个地方，我们会举办一个全美的一个 camping 的产品的展销会。我们现在已经跟中国很多厂家发出邀请来了。了解，那挺好的，我觉得这个 idea 非常好。你也去看看我们的球场，也可以讲讲你的想法，对我们这个球场的规划。好的，我当时一看到你们这个球场，我就有点兴奋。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个绝美的一个，因为什么？你们这儿是个人脉很广的地方，而且它这个山清水秀，一个是人脉广，然后级别高。因为级别高就在于这边居住的人群，他是要求一个好的生活的一个优化的一个阶层的人，所以呢，我当时我就是来展示一下我的星空屋在这儿。第一个，我们是双赢的一件事情哈。你觉得什么时候可以上线？就是大致，比如说批完以后，我们是不是就马上可以安装，马上可以上线了？对，马上就可以上线。一般正常的，因为我想的就是我这儿有熟练工嘛，那个Hugo讲他们那儿有工人，他们一看就觉得好简单。他说不用的，他的工人就可以完成。所以你看，我说你随时需要，我随时可以让我的工人过去，没有问题的，因为他们已经做了无数的星空房了，在沙漠里边，在约书亚树，加州的约书亚树里边，我们也做了。那我想了解一下那个球场的话，你也看了，我们有小河流水。然后还有一个大湖，还有丛林，是不是咱们这些产品刚才看了一下，就是帐篷是不是也是比较适合在里面？然后包括湖边的话，是不是可以适合鸟笼那个要求定制，然后到运过来，时间周期怎么样？1个月之内我可以给你完成。1个月之内就是定，然后到运到美国，就是1个月之内到目的地。对，当然这个你们可以有自己的运输公司，就是说你自己客户可以自己去找，因为它价位会有波动嘛。那现在的价位就是比较便宜了。现在所以有一款我想跟你讲一下，丽丽，就是我们现在推出了一款6.3米的特制房，当时是为内蒙古有一个他买了30亩的牧场，那结果呢政府不批。不给它当成商业用途，就说我这块牧场这么肥美，千万不能破坏，不能破坏它的生态环境，所以呢，它只能当牧场使用。所以现在在特价处理，丽丽，那6.3米的我们才12000块钱，原来的价格呢是28000，我就跟你讲我的价格哈，28000过来。那现在6.3米的我们可以放2张双人床，当你去做 camping 的时候，你如果是一个家庭出去，或者是2个家庭，比方说，母亲带着孩子，他就可以直接住4个人。
你轻轻松松就是跟标间一样的，那一个晚上呢，挣到600到800块钱美金，为什么不可以定呢？所以这个呢是前天我才下来，我40套已经推出了32套了。哦32套来了，加拿大本身就自己订了20套，就是我的独家代理。我这个独家代理他是中国商贸部的一个人，那所以呢，我们看看，如果真的很好的话，那咱们就是学堂的这些学员们，然后包括这个学堂的这些客户们，然后也是可以来个团购，给我们一个团购价格。已经不是半价了，因为这个人钱已经付过了，可是他不通。那公司的规定就是说，你付过钱了，我没办法退。但是呢，他就讲，那反正我也不差钱，你知道他们有多少羊多少牛，已经是大富翁了。他说，那你就帮我半价处理吧。结果公司现在就讲，我如果给你运到美国，我美国的客户，该怎么的，所以我们现在是半价的，再打个折，我们更好的折扣。所以现在的裸价就是12400吧，12400美金。是这个鸟笼吗？还是哪个？还是星空屋？鸟笼是我们6.3米的星空房。非常大的那种。那另外还有就是刚才我就想问一下，这个鸟笼类似这种的话，星空房它的运输成本是怎么样？运输成本会低于我们星空房的运输成本。为什么？因为看起来还很大，感觉还是2层的。因为它的重量稍许的会小一点，不像我们的星空屋，它的体积这个船运的话，目前我还没有，因为这个是才推出来的，我现在还没有推出去。那么只能讲这个价格略估的话，稍微会便宜一点。一般运费会多少钱？这个运费你都要自己出是吧？对，运费是要自己出，我们可以包啊，我给你包运费就加个运费的钱，运费我们也是分文不占的。国内大公司来讲，他给我的规定就是这样，他说我们主要是推出你做总代，那么这个运输成本我们多少就是多少，为客户服务嘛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大约1000美金吧，也就几千美金左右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您今天的这个访谈，下次再见。好的，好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拜。